在DeepSeek 之前呢，这个人工智能好像是1945年、46年的核武器，就是可能就只有几个超级大国可能会拥有啊。DeepSeek 好像把整个游戏规则都改了，因为 DeepSeek 它本身它是开源的，它是中国人做出来的，它整个 training 的方法相对便宜的，它其实真正的意义是令到全世界其余这200个国家都有这个发展 AI 的一个起码这个底座吧，可以把这个底座真正意义上打开。DeepSeek 它的 R1 发表了以后，它其实在 Hugging Face， 它在短短24个小时之内，它就有5000个R1 的 variation 5000个，一部分是中国的10%，但是很多是印度啊、挪威啊、瑞典、南非，你想得到的国家都有。所以你可以单单从这一点，你就可以看出来 ，DeepSeek 是可以为了全世界的 AI 都打开了一道门，而不光是中美。